生肖鼠在2023水兔年，头脑机灵，潇洒自在。老鼠前脚有四指，后腿有五指。老鼠喜半夜12点出游觅食。老鼠有阴有阳，处于阴阳两界之间，记忆力很强，聪明伶俐。属鼠水，遇2023的水是喜遇之己，走交际运。兔属木，生肖属玉兔是水生木，花草吐秀，飘香争艳，才华洋溢，人气超旺，思路敏捷，工作轻松，走人气运。属鼠在2023水兔年，会常关怀晚辈，晚辈不能过分溺爱，也会常接触部署，过分殷勤下属会有压力。更多属鼠运程，请按订阅。